与人相处，永远也不要高估你在别人心中的地位。也许你什么都不是，多你一个也不多，少你一个也不少。要学会走自己的路，看自己的景，自己永远是自己的主角。不要总在别人的戏剧里跑龙套，人生不过如此，且行且珍惜。世界上就没有脾气特别好的人，那些脾气差的人无非是有火直接冲你发，而那些你觉得脾气好的人其实是不忍心冲你发火而已。永远不要把一个人对你的好当成理所当然，这个世上最珍贵的情便是在乎你的心。我没有靠山，自己就是山。我没有天下，自己打天下。我没有资本，自己赚资本。这世界从来没有什么救世主，我弱了，所有困难就强了；我强了，所有阻碍就弱了。活着就该逢山开路，遇水架桥。生活，你给我压力，我还你奇迹。有些话听听就好，别当真；有些事知道就好，别说破；有些人看清就好，别拆穿；有些情随缘就好，别执着。正所谓害人之心不可有，防人之心不可无。人心隔肚皮，知人知面不知心。花草留根，人需留心。作为一个人，为人处事之道要有真诚善良之心，别丢。信你的人别骗，骗你的人别信。爱你的人别伤，不爱你的人别想。有爱你爱，安然对待。谁好谁坏，心里明白。谁是谁非，少理是非。谁真谁假，时间证明。更多情感哲理美文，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